从这地方出去，就是高洼涧的渡口。那渡口我去过，就一条船，那船呢，最多也就装4到5个人。1路啊，不可能那么去不行的。确实，不军情他们怎么不带雪狼走啊？雪狼都不行，你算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就咱们2个加起来，抵不过那一个机船长。你以为你是干什么的？啊！快，好。这是哪？山洞里潮湿阴冷，驱寒丸是一个有好处的。要不明天早上你一起来，你整个身体就完了。你来一个吗？我怎么知道是不是毒药？好死就别吃，你敢吃吗？不会害你的。等等，咱俩换一下。哟，他比你鬼多了。白大夫，金指甲，你是宝贝啊，你可不能病啊！白大夫，白慧是你女儿，你劝劝她，不要再让她执迷不悟了。小慧，小慧，你还是我女儿吗？啊？还有我这个爸爸吗？康阳了吗？他还听我的吗？丹阳你还不知道吧？我爸爸的代号叫鬼枭。爸，这么多年了，你不是也一直瞒着我吗？是，爸爸承认。但是孩子，爸爸当初可是为了你，才退出这个阴暗的江湖。爸爸只想带着你，踏踏实实的过好平头百姓的生活，让你走个正路，这也对得起你的父亲。谁知道了，世上很多事情是不能碰的，沾上了，这辈子就甩不掉了。但当初是您把我从东山上扔下来的。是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你后来为什么要救我呢？他不想杀你的，把你扔下来的地方，是你唯一能活下来的位置。多睡会儿吧，明天一早还要赶路呢。小慧，想没想过，爸爸这一睡，这再也醒不来了，啊？不会的，我在呢。爸爸老了，对死无所谓的，但是爸爸很担心呢，担心将来如果有一天，我的孩子，你想转过身来，但是你转不过来了，因为那个时候，爸爸不在你身边了，啊？爸，你别劝我了。事到如今，我们只有一条路，走出去，才有新天地。
留下都是死。你在这儿去不了。我告诉你，不但你走不了，季专家你更不能带走。我必须带他走，知道吗？季专家对卢门有多重要啊！卢门离不开他，你在对整个卢门犯罪。我只是想活着。你知道你拿的是什么吗？这里边凝聚的是专家们的心血呀！你不相信，还给季专家。别逼我。你可以不听，但是我这个当爸爸的不能无义呀。山东李朝这个要吃了啊！季专家，你要让我怎么相信，救死扶伤的白明翰还是特务李潇？吃了吧，我爸不会害你的。大姐，大姐，这部里面还没有消息回来。给临县所有的分局打电话，建立第2道封锁线。是。要活命？什么意思？要去台湾？手上不攥着功劳，你敢去吗？去了，老头子能让你活着吗？照你这么说的话，那我们得反。对党国来说，个人立功和集体立功差别可是大了。现在唯一能立大功的这筹码，就是那个相机。他们手上有枪，敢一动的话就找死。哎呀，你在卢门这个地方都能豁出去命了，你现在还怕吗？当断则断，再不动手，等他们先下了手，咱们2个就会被挨个解决。到那个时候，还立啥子功啊？啥都来不及了。喂，大脑袋，出去值夜去。笑谁大脑袋呢？这洞里就你脑袋最大，赶紧滚出去守着。你会不会好好说话呀？行，去就去。我也不会好好说话啊，我也去吧。我年纪大了，较少，我去陪他。喂，大夫，既然年纪大了，就在洞里边烤烤火吧。我吃药了，能撑得住。我让你坐下。要动！哎呀！老于，老于，动手！白明翰，你果然想反啊！爸，你想干什么？小辉，到了渡口，就那条小船，
只能载4个人，到时候谁会被扔下来，你心里不清楚啊？你是这么想的吗？飞虎，没有穆森，咱们谁都不想出境。老姜，瞒不过你，把相机交出来！别给他，别干傻事。行了，都别内讧了。枪声肯定惊动了公安，这个地方待不了了，我们赶紧撤。快，枪声就在前面。走，走。16四毛，看来刚死不久。是个生面孔。还没走远，追，走。林队长，要注意那个山脚是个隘口，要当心共党的埋伏。不能钻到共党的口袋里，得分开走。飞虎，老爷子对山里熟，我跟着他，你跟穆森带着季专家，我们分开走。相机给我。季专家是活资料，你带着他，我带着相机，有问题吗？我爸和季专家跟着我走，我们渡口见。我是长官，在我这儿已经没有长官了。相机就是我和我爸还有季专家的命，他们一个都不能少，必须在我身边。长官的命令你都不听，你也太自以为是了。这没你说话的份儿。不是在商量什么呢？离出京还有很远的路，我们就这么几个人了。行，听你的，我们跟着。爸，走吧。看到了吧，王崖口啊，坡度大，路又窄，都要小心了，啊！爸，你怎么带我们走这么危险的路？因为这是一条活路啊。会，很快就要到渡口了，到了渡口就没有回头的机会了，知道吗？那就跟着我走到最后吧。林队长，
那个冯老头跟我们不是一条心，那个冯老先生他爸想让季专家也不能留，你可得想清楚了。找机会把他们干掉，我们带着季专家走。你把我带到那边也没有任何意义。我不会告诉你们任何的数据。话别说的那么绝对，人是会变的。那说明你还不够了解我。以后我有的是时间了解你。白大夫，你糊涂我爸！爸！你糊涂我爸！你抢相机干什么？你以为这样就能阻止女儿吗？女儿，对不起你。你放开他！是我爸老糊涂了，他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。我再相信你最后一回。走啊！你们走吧，我不走了。现在所有的数据就在我脑中，或者你们也可以选择杀了我，一了百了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？来呀！杀了我！
怎么样你才能走？解开。白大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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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回事？庞公安，白大夫，怎么回事？庞公安，他们都在上面，季专家也在他们手上。我能做的，只能帮你走这一步了。庞公安，我一直在找雪狼，就是为了给你父亲报仇。当年你父亲庞世周救了我的命，并秘密发展我为党的情报人员。由于他突然牺牲，我的身份已无人作证，我只能等待机会立功，才能表明身份，争取党和政府的认可。快，桃花涧那个渡口，枪在他们前头。白大夫，快！白大夫，白大夫，白大夫，红梅，白大夫，白大夫，红梅，白大夫，红梅，白大夫，红梅，白大夫。长生，把这个送回厂里。别动！队长，长生，红梅呢？红梅去追特务了，他们去了桃花涧，那儿有个渡口，他们想乘船逃跑。对了，队长，这是相机，白明翰帮我们抢回来的。白大夫已经中枪牺牲了。好，你马上把这个送回厂里，交给楚公，路上注意安全。丁杰统兵到，我们急行军是，马上去桃花涧，走，队长，嗨。我去找电台，给寇主任发电报。
只有死人才可以知道。我是雪狼。你不会真的以为你的计划能得逞吧？大不了就是个死。是，大不了是个死。白大夫用命都没有挽回你，你还真是冷血啊！别再跟我提我父亲。你眼睁睁地看着养育你这么多年的人，为了你拼命，为了你送命，你白慧还有什么做不出来？我说过不要再提我父亲，是他救了你的命。如果你还懂得一丝感恩的话，就老实跟我走。娇姐不在相机里，对吧？所有人拼了命了，围了相机转，而你却在演戏。焦姐在你身上吗？没错。既然是这样，你就更要跟我走。开枪！开枪！我告诉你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绝对不会让你带焦姐走。白慧，红梅，红梅姐，我就知道你会来。你是来跟妹妹我告别的吗？丹阳，你怎么样？别管我，焦姐在她身上。你闭嘴！白慧，你父亲已经牺牲了，到底还要牺牲多少人你才肯罢休？为了一个寇雪松，曾经的情谊都不重要，是吗？红梅姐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但我们原本就不是一路人。我本可以小心翼翼地隐藏一切，是你们让我没得选。丹阳，他必须跟我走。既然你还喊我一声红梅姐，听我一句劝，只要你肯悔过，政府一定给你改过自新的机会。白慧，放下枪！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你相信我！你别逼我！红梅姐，我知道你最在乎的人就是丹阳。如果你不想他出事，就放我们走。红梅，小心！丹阳，李仁海，红梅，快走，不要碰！飞虎，我没时间陪你在这疯啊！胶卷给我。李仁海，你要是敢伤他半根毫毛，我不会放过你！少废话，胶卷给我。把枪放下！试试看。啊！李仁海，来啊！胶卷给我。胶卷在这儿，你放开他！扔过来。你放开他！扔过来！白慧，站住！
慧，你别逼我！是你们在逼我。丹阳，为了你，我什么都没，把胶卷给我，我不为难你，我可以自己走。白慧，我曾经说过，就算我死，也不会让姬丹阳出事。之前在香港是这样，今天也是如此。不信你就试试。傻子，好好活着。白慧，一切都结束了。你们为什么要来卢门？为什么？红梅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我能拥有你们的人生，该多好啊！报告！报告局长，前方消息，庞红梅救回季专家，击毙敌情报局行动队队长李长海，也就是李秋晨，敌的行动彻底失败。红梅好样的，大家辛苦了。经调查，符合女性主治医师周家大小姐身份，而且鞋码是36码的，只有一个人。
陈队长，葛主任，看来他们忘了告诉你，张局陪同楚公，已经带着数据胶卷前往火车站了。啊。我们该叫你葛云呢，还是周云，或者直接叫雪狼？陈队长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明白。好，我们已经调查清楚，在49年的时候，你就进入了2311厂，也就是仪器厂，是林然海安排的吧？啊，对了，林然海已经被我们击毙了，你们的磐石行动已经彻底失败了。是你害死了徐长生，你这把手术刀害死了我们多少革命同志！当心！放手！爸爸，女儿终于抓到了雪狼，水滴工程也胜利了。爸爸，你一定很欣慰吧？雪松未能完成秘书长的重托，愧对党国，请秘书长责罚。雪松啊，看来我们回归南京梅花山的梦很难实现了。你退下来也好，有时间多陪我打打猎啊。是，秘书长。主任，水滴工程不过是一个开始，等他们正式建造潜艇的时候，我们仍有机会。磐石俱碎，水滴石穿，反攻大陆。反攻大陆对我们来说，就是一个自欺欺人的白日梦罢了。这些雨滴，让我想起了在香港的那个雨夜。是啊，让我和你这位数学家建立了彼此的信任。什么数学家？我连最简单的一道题都算错了答案。哪道题？就是请你离我20米远。那正确答案呢？就是我们现在的距离。弯弓征战做男儿，梦里曾经雨花梅。如果我身边没有你这位花木兰，我不会站在这儿。我们与最终的胜利还有多远？走过这一步，胜利就在眼前。1970年12月26日，我国自主研制的第一艘核潜艇成功下水。1974年8月1日，我国第一艘潜艇长征1号正式列入海军战斗序列。1988年9月，中国海军潜艇水下发射运载火箭实验圆满成功。勇敢的理由
传说。无论去哪，结伴出发，执着于沉默表达。汇聚成铁流，献功赴同舟，青春中化成星斗，温暖在心头。那片静悄的山崖，长满了白花，管它雨雪和风沙。